还没啦，还有很多歌啦，还早啦。下面一首歌，我们要唱一个我们这个乐团的，目前为止的母语创作歌，曾经荣获，曾经荣获这首歌，其实我们骗了蛮多钱，也不是骗啦，就是用它赚到了许多的奖金。那在那个是几年喽？原创的时候是。很多年的历史，很多年了，很多年前。那在去年的时候，我们去那个报名一个瑞穗的一个什么，那个叫什么呢？太平洋国际音乐，海洋音乐季，海洋音乐季，瑞穗没有靠海啊，瑞穗没有靠海啊，为什么海洋音乐季？不要吵架了。好，那个时候我们就这首歌拿比赛过的歌拿来再比赛，然后就所以是去瑞穗泛舟。得到了首奖。那这首歌是写给一个亲人的，想念他的歌。那想念不一定要很悲伤的想念，就是那种自怨自艾的想念，也不是自怨自艾，反正就是走一个很伤心的那种想念，可以比较快乐的想念他，因为那个被想念的人，他是一个开朗。就是乐观的一个长辈，这首歌叫《伊诺瓦迪夫妇》，是台湾语，那叫做《奶奶你在哪里》。最近都讲奶奶的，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你们那边是讲奶奶？我们讲阿嬷。我说阿嬷就好了。好。阿嬷，你在哪里 ？OK。你像别人的歌。나다리 박은 손도 추워